说起星爷的经典喜剧电影，小八十个手指头也数不过来。但如果说星爷为数较少的古装喜剧，那唐伯虎点秋香必须有姓名。唐伯虎点秋香这部电影还是当年香港电影的年度票房冠军呢。除了星爷一贯精彩搞怪的表演，戏中的配角也让小八印象深刻。华龙华武两兄弟，还记得华夫人高高耸起的发型吗？石榴姐和祝枝山是搞笑担当，春夏秋冬四香当然是颜值担当了，尤其是巩俐是小八心目中唯一的秋香。如今距离这部电影上映已经过去25年了，但再次重温依旧觉得笑点满满，也许这就是经典的魅力吧。不过经典总是逃不过被翻拍的命运。就在最近，王晶宣布自己监制了一部新的网络电影，正是《唐伯虎点秋香》2019。但根据翻拍都是烂片的规律，王晶这是又要拉回经典了吗？但小八却在演员阵容里发现了几个熟悉的身影，原来这次拍摄真的紧，来了3位原班人马。华夫人回来了，祝枝山和石榴姐还是陈百香跟苑琼丹。看到他们的回归，小八似乎又对这部片子重拾期待。但当小八看到陈浩民时，又不禁吓了一跳，他该不会是大气星爷出演唐伯虎一角吧？看这造型，小八隐隐有些担忧。要知道陈浩民现在可是雷剧代言人，由他出演唐伯虎，怕又是烂片预定了吧。陈浩民的好搭档林子聪也有出演，看样子是演家丁。对于片中的女演员，虽然小八怎么都记不住脸，但王晶倒是很卖力的推销，说这部片子美女如云，而是演冬香应该就是原版冬香的女演员还是最年轻的金女郎。反正小八是脸盲了，而且服装也是艳丽俗气挂的，电影里还多了个小石榴，就是石榴姐的妹妹。而饰演秋香的女演员是甄琪，又是一个18线小吧，怎么觉得3位原班人马重出江湖也敌不过陈浩民这个雷剧王和18线脸盲金女郎的杀伤力呢？但王晶却似乎对这部片子很有信心，还卖了个关子，说唐伯虎点秋香2019最大的特色就是见不住唐伯虎，也见不到秋香，所以秋香不是秋香，陈浩民也不是演唐伯虎，但片名都叫唐伯虎点秋香2019了，总不能没有主角吧。所以王晶这次是有什么惊人创意，还是又想毁经典？小八表示看不懂他的操作，只希望心目中的经典不会被毁。你们怎么看？